下班啦，我们现在准备去吃饭。是谁载我呢？当然依旧还是我们的白雪公主啦。白雪公主，你好。Anna， we are jealous. You had a boyfriend. OMG. Cinderella, you love game mine. Mine 咯。You look at my arm. 我们来吃牛排，这家店很好吃，而且很便宜。你看这价格，很便宜。我点的是这个黑椒嫩猪排。而且它有中文的，把又精精甩嘛。I had a question want to ask you， 强甩吗 ？No， you're not beautiful. I look like a what？ You look like chicken. Why I look like a chicken？ I don't know. You look like chicken. Just look like chicken. No any reason, right？Okay， 是这个啦，我的鸡排 Snow White 啊，我的猪排 Snow White 的鸡排，然后 Snow White 点了一个炸薯条，我点了一个炒饭，它真的好好看哦，连吃饭都那么好看，阿伦买。把手哈才买，好好吃啊！所以吃完我又要交多一份，我真是吃太多。你说我每天都吃这么多，然后还这么瘦，你们会不会很恨我呢？真真，我回到家了。然后这个视频不是日常 vlog 啦，只是那个结束之后，我在想说，我应该要有一个开头。那开头是什么呢？我就想说，你们好久没有见到白雪公主了。然后我就让你们见一见白雪公主，但是你们如果真的想见白雪公主的话，那么请来看我们，就等以后大家可以出来了，就记得一定要来看我们哦。然后关于今天视频的真正内容呢，就是很多人那个给我留言，告诉我说丫丫能不能拍一个包包合集，那么我就觉得今天晚上我想要拍一个关于我的包包合集，我目前在泰国，我手头我身边所有的包包的一个合集，包括给大家看一下我的包包里面有什么。所以呢，我们先拎出我今天背的这个包，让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包里面有什么。哦，超重，我真的没有演的，我跟你讲。首先呢，介绍这个包先，这个包就是前段时间跟 Kiki 一起去买的迪奥的这一个老花的这个帆布包，然后它是属于一个可以装下你整个世界的包。然后为什么当初我会买这个包的原因，就是第一个我很喜欢它，从它2018年的时候吧出现的时候，我就觉得说这款包实在太美了，真的就太美了，而且很好装，最主要是很好装。我那个时候我就想买它了，但是一直以来因为自己没钱的关系，然后终于的现在有钱可以买它，所以当然要去买啊。我那个时候去迪奥专柜去了三次，然后他都没有货，然后我就留了我的联系方式给他，我说下次有货的货有话的有货的话记得打电话给我。然后后面呢，在这一次我去曼谷的时候，刚好最后一天，他就打电话给我，他说小姐，那个包有来一个，目前只有一个，你要吗？我说当然要，然后就飞过去拿下它了。然后当初呢是有新款的，但是新款那一个颜色太乌漆嘛黑了，我不喜欢，我还是喜欢像这种经典款的这个经典的老花。因为当初我第一眼从杂志上面看到它，我就深深的爱上它了。然后这个包呢，它就是全部里面是没有隔断的，就只是一个空的这个包这样子，所以里面我装了很多东西，我们就来一起看一下我每天出门会带什么东西。第一个，一个水壶，这个水壶是我的朋友 Dustin， 你们如果有看我的视频的话，应该有看到一期
Dustin 来泰国看我，他那一次他就给我送了一个这个水壶，他告诉我，他说：“丫丫，你就是一个粉嫩的女生，所以我选了一个粉嫩的颜色给你，然后希望每一次你都能够喝水的时候能够记得我。”所以谢谢 Dustin， 因为这个是保温的，所以我可以装冰的，也可以装暖的。他就跟我讲说要多喝水，对我的嗓子好。谢谢 Dustin。然后接下来呢，这个是一把扇子，然后扇子上面的那个话，好像这一个句子好像是意思说，努力成为更好的人吧。就是 Pi Noi 跟那个 Pi Nong 他们去越南旅游，去年时候他们去越南旅游的时候，然后 Pi Noi 买给我当那个纪念品的，因为 Tiffany 很热，所以有时候我们开会干嘛的我们就可以扇。你看蛮好看的，这个越南的一把扇子，谢谢 Pi Noi。 然后接下来一个刷具包，维多利亚的秘密的一个刷具包，我里面放的都是满满的我的化妆刷，然后纸巾，然后维多利亚的秘密的化妆包，装着我平常化妆的东西。紧接着眼镜，我每天都会素颜出门，或者说化了妆我也会戴副眼镜，因为外面的紫外线的阳光实在太强烈了，所以我需要用到眼镜去保护我。这个是新买的，上次你们应该有看到视频，新买这一副眼镜好看的，有没有？上次视频里面新买的这副 Gucci 的眼镜很美吧。我要不要戴着继续讲，还是摘下来吧，难得我今天画了一个这么美的眼妆。所以呢里面肯定会戴一副眼镜的。然后我的护照，我的护照呢，这个是也是维多利亚的秘密的护照，我的护照。然后维多利亚的秘密，我、哦、好像很喜欢维密，你没有发现维多利亚的秘密这个很可爱，这个包，这也算是一个小包啦，这个可以装零钱干嘛的。我里面主要就是放我必备的东西，必备什么？门卡、钥匙，就是这是里面我放门卡跟钥匙的，钥匙拿不出来，钥匙跟门卡装在这里，这样子就不会丢，所以我出门我永远记得我要带上这个小包包，心形这个包，这个包很好看，有没有？但是你们已经买不到了，这个是去年的款了，真的很美。我当初看到它这个，我就觉得好美哦，跟我的气质好搭啊。我又顺便夸了自己一下自己，对不好，不好意思。然后接下来，钱包，这个钱包买了很多年了，这个钱包我记得是我当初来做手术的时候，17年回来做那一个喉结手术时候买的 Jean Thompson， 泰国的一个泰丝的品牌，就那个曼谷包你们知道吧，就很多中国人来这里都会买曼谷包，但实际上曼谷包它不出名的，只卖我们中国人的，他们泰国本地人比较喜欢的是这个牌子，这个牌子是走比较高级的路线，泰丝品牌 Jean Thompson，我用了很多年了，里面是皮革的，很美，很能装，最关键是它的花纹很美，有没有？真的很美又高级，所以你们下次如果来的话可以去看一下 Jean Thompson 这个牌子，值得推荐的。然后还有最近疫情的关系嘛，所以我会带一个酒精的这种免洗手，然后我拍完照之后干嘛，我会洗一下洗一下，然后再去洗一下吧，先洗一下手，然后再用这个再擦一下，双重保障这个。然后一个耳塞，有时候听歌可以用，然后一个药，然后这个是我
喷喉咙的，我也现在喷一下。我有时候嗓子会不舒服，不舒服的时候我就会喷一下这个，这个蛮好用的。然后没啦。所以你看这个包是不是超级无敌好装的，所以我觉得我买的这个包真的很值。再加上这个包它有三种背法，一种就手拎着，另外一种就是放在这里，但是我很少会这样子拎，我也很少会这样子拎，我一般我都是这样子拎，这样子背着，因为我的胳膊够细，很多人都说它没有办法背，但像我的话胳膊够细，对，我胳膊很细，我胳膊很细，又在显摆了，所以呢我可以这样子背，这样子背的话就很好看，而且我感觉我人高嘛，人高马大，所以我驾驭得了这种大包，所以这个包可以讲是我今年买到最满意最满意的一个包。并且你不要用它的时候你可以把它折起来，它可以折得很小，容量又大，然后又有多种背法，又经典不会过时，容易搭配衣服，所以这个包真的是买得太赞了， I love it, my favorite。 好的，然后刚刚因为讲到了这个牌子 Jean Thompson 嘛，所以我想把我在这个店里面买的所有的东西都展现给你们看。所以我除了买了这个大的这个钱包之外，因为我大的包包就会用这个，然后如果当我换一个小包的时候怎么办，我会用这个，你看它是一样的一个颜色，只是它不一样的设计，小的钱包跟大的钱包，所以我用大包包的时候我就用大的这个，我用小包包的时候我就用小的这个，有没有很麻烦，但是我就是很喜欢这个颜色，所以当初就买了一次性买了这两款，真的超美的，有没有很高级的感觉，真的我那个时候拿回去用，大家都会问说哎，你这个包好好看，在哪买的，然后我都说啊，这是一个泰国的品牌，泰丝品牌叫 Jean Thompson, 很好，你们如果有去泰国的话可以去买，但是这一个款现在已经没有了，因为这是17年的款，所以 sorry, 你们如果要的话 sorry, 你们买不到了，因为现在只有我有，只有我有，而且我有两个。然后接下来呢依旧是一个 Jean Thompson 的包，这个呢是一个布包，它是这样子的，这样子一个花纹，有一只石狮子，这是一只石狮子吧，当初会买它的原因就是因为觉得哇好有中国风情啊，还有中国特色啊，因为我有些衣服是走那种中国风的，然后它的那个 logo 在这 Jean Thompson, 然后是这样子背，这样子背，就当我走那种中国风的时候，就穿得很民族的时候，我带这个包背上这个包就很赞。然后这个包呢，因为它是布的关系，它比我那个迪奥要轻很多很多，它就是一块布丝，所以它非常非常能装，同时它又很轻，而且收纳也是很方便，就是一块布料嘛，所以你直接把它挤一挤，然后丢到行李箱里面你就可以拿了，所以我这一款我也很喜欢，而且它这个牌子的这一款会有很多很多颜色跟很多很多一些细节 detail, 我有看过它是那种蝴蝶的，然后蝴蝶上面有刺绣有珠片，还有看到有流苏的，所以你们如果去逛的话你们可以去看一下这个包，这个包也蛮好看的，是不是搭配民族风的衣服是 OK 的。然后接下来呢这两个呢也是 Jean Thompson 的包，这一款之前应该你们有看过我的视频里面有出现过的这一款包，有没有感觉这一款高跟我的迪奥很差不多，哦天哪我的迪奥装太多东西了，但是你看迪奥比它就大很多了，而且迪奥比它好装，为什么，因为这个它里面有隔断有隔层，它的大小就只有这么大，但迪奥的就大很多， sorry,Oh my god, 你看迪奥等于是它的两倍，
所以我当初我买了这一个，纯粹是因为它颜值好看，有没有感觉很好看？这个是我跟朱莉布还有我妈妈一起去逛街，然后买的，在 iComSiam 也是 Jim Thompson 的，就是因为它的这一个，我觉得哦，那天我进到店里面，我一看到这个，我就觉得说我要把它买下来，我要把它买下来，然后我就把它买了。然后为了买这个包呢，我又看到了它同款系列的这个，你看女人就这么疯，然后就想着说我要跟我妈妈有一个母女包，我拎大的，她拎小的。然后那个时候我就给我妈买了这一个，然后结果呢，装不了太多东西，妈妈不要，所以现在我会装，拿来装，你懂的，发财包，包中包，就很好看啊。而且这一个它不仅可以这样子用手拿着，它会配一个链子，你可以当成那种腋下包的感觉，也是好看的。所以我这两个我也是蛮喜欢的，这两款包。然后这个是也是去年的款了，你们也买不到了 ，sorry。接下来呢，这一款包就是一款新款了，你们要买的话是买得到的。这个是 LV 的一个小书包，然后它经典那个就是老花的那个纹嘛。然后我买的这个是新款，它是牛仔布料的，然后它这里的皮革是红色的这样子。这款包也是很能装的，它的容量是这样子，所以这款包呢是准备给我妈的，因为我妈妈她特别特别喜欢这种小书包。我之前有给她买过一款包，就是这同一种类型的小书包，但不是 LV 的，然后她非常的喜欢，因为她所有的东西加起来刚刚好就放到里面，然后还有空余的，她就喜欢把所有东西装到一个包里面，然后刚刚好的感觉，所以她一直都对那款包爱不释手。然后已经很多年，那款包都已经很破旧了，然后她都，我买新包给她，她都不喜欢，因为她非常喜欢那一款包。然后我这一次去逛的时候刚好就看到这个小书包，我就想起了她肯定会喜欢，所以就把这个给拿下了。这个好看的吧，很可爱哈，而且它有两种背法，一种这样背，三种，一种这样背，一种跨过来这样背，或者呢直接就这样子背。像我妈妈她是特别喜欢就这样子双背的那种，双背的那种，所以刚刚好，我觉得这个包买得很开心，妈妈开心我就很开心了，所以这个很值。然后接下来呢，这个就很特别了，这个呢是 Trace and Key， 就是我们的小 CK 的一个包，它好像一个牛皮纸，它的 logo 在这里，你看小 CK 的好像牛皮纸，然后这里是一块吸铁这样子，就感觉你好像拿了一个购物袋，有没有感觉好像拿了一个购物袋的感觉。这个当初买它就觉得说天哪，它太可爱太特别了，所以我就把它拿下了。然后这个也是很好装的，超级无敌好装。我买，你们有没有发现看到现在就是我买的东西都是选那种奇奇怪怪很有个性然后很能装，第一个要有个性，第二个要很能装，然后第三个就是长得好像购物袋。所以我为什么我就随随便便拎一个家乐福的购物袋出去就行了，我干嘛要买这么多包包。所以这个当初买它就真的是很有设计感的一款包，你们如果喜欢的话可以去淘宝上面找一下，说不定还会有，不知道，看一下代购有没有。这个很好看，像我的朋友身边有一个朋友 Hori， 他就是因为看了我买了这款包，然后他就成功被我安利，他也跑去买了同款一模一样，姐妹开心。然后讲到购物袋嘛，那肯定说少不了这一个巴黎世家的这一款，它是牛皮的哦，粉色的牛皮的，一样跟刚刚那样也是吸铁的感觉，吸在一起，然后里面也是很能装，你不要看它小，但它很能装，像这一个就很搭我今天呢、啊、粉粉嫩嫩的感觉。这个包真的也是我的最爱之一，真的
我的最爱之一。为什么喜欢它？第一个，它的颜色很粉嫩，真的，你看这个颜色真的很少女心。第二个，它也是长得像购物袋、购物纸袋，我就喜欢东西方方正正的。你们有没有发现，我现在目前为止所有的东西都是给你们出来，就是除了这个包，除了这一个，还有除了这个杯的，其他的都是方方正正的包。我就不知道为什么，我非常非常迷正方形或者这种长方形的包，不知道，或许是我背了好看，或许是我对这种形状的物体就是有一种痴迷 I don't know。 但是当初我在橱窗看到它的时候，我就觉得说，天哪，这个包它在向我招手，让我带它回家，于是我就走进去把它买了。所以这个包是我买了，我觉得我很喜欢很喜欢很喜欢的包的之一，就是它，所以我都爱了。我买回家的这些我都很爱，这个超级美。然后接下来这一个就很厉害了，这是一个泰国的设计师的一个品牌报纸包，也是非常好装，它里面有这些暗格。这一个呢，就是你看任何服装都搭得了，包括我今天都搭得了。然后拿这种包千万不要夹到腋下，这样子会很像一个收租婆、包租婆，直接拎在手上感觉就是这样子拿是最好的，就是有那种哎呀无所谓的感觉，把它折得很重那种。然后即使你坐地铁或坐公车，然后对面坐着一个你不认识的人，然后你需要跟他眼光对视到，你会感觉尴尬的时候，这个时候怎么办？打开它，翘起你的二郎腿，装作是一个深沉的女子。等一下，我需要一个道具。戏精来了，戏精来了。道具嘞，在最关键时刻可不要翻车啊！啊，道具在这，道具来了。给我一分钟的时间，我来演一场戏给你看。你的心里的 OS 就是，对面的帅哥，坐在我对面的帅哥赶快看我，我是一个优雅的有文学色彩的女性，我现在在看一份外文报纸，很装逼。是的，姐妹，很装逼。他在讲什么我看不懂，但是我要装成我很懂的样子，因为这样子对面的帅哥会对我有一种难以忘却的思绪。反正就是 anyway 就是很可爱，我很喜欢这款包。我相信在所有看到这款包的人都会很喜欢，因为它真的很特别，有没有？真的真的很特别。然后最后最后一款包就是这个了，我的晚宴包，就是我所有我要去参加什么一些重要的场合啊，我穿晚礼服啊，穿一些鸡尾酒裙的时候，我就拿出这个包来。为什么？因为这个包是黑色的，首先它很好搭，不管你什么颜色的服装都能够搭到。然后第二个，它有亮度，你看它是 bling bling 的。第三个，它是流苏，而且这个包一拎出去，我跟你讲，你就是全场的那个话题王、焦点王。我每次拎出去，即使我跟人家不认识，人家都会过来跟我讲说 ：“Oh, your bag so cute， 你的包包好可爱，而且你看能够跳舞的一个包，就很美，就能够引起话题，拉近人与人之间的距离。当然，这个也是能够拉近人与人之间的距离的。然后这个包告诉你们是这个包。”是 Zara 的 ，Zara 的，而且你知道吗？哎，里面哦没有，我还以为里面有钱。这个包我是当初我是在打折的时候买的，你们知道才多少钱吗？人民币才99。Oh my god， 100块钱买了这个包，而且我用了这么久。这个包对我来讲是有一个特殊的情节在的。为什么说特殊？就是当初买它的时候是刚好要来比赛。然后我知道说我需要一个晚宴包，然后就上网找，然后就找到了这个在 Zalo， 就把它买下来。所以这个包呢是陪伴了我比赛到工作到现在，我一直在泰国出席任何重要的场合，我都是拿着这款包。
都是这款包在给我撑场面，一款 Zara 的包在给我撑场面，所以这个真的是我很喜欢的，而且最主要是没有想到它用这么久，做工还那么好，从来哦没有掉过珠珠哦。这款真的好看，同样的你们也买不到。所以以上呢，你看这款也是一样的，方方正正的。所以以上呢，这就是我喜欢的包了。所以呢，你们还想看关于我的一些什么分享的视频吗？如果想的话，可以在评论里面告诉我，我可以多拍一些分享我自己的一些东西的视频给你们。所以评论哦，然后最后记得一键三连，小宝贝们，一键三连，我的漂亮宝贝。然后喜欢我的话，记得去关注我的 Facebook、Instagram、微博、抖音、快手、绿洲，全网同名雅雅是雅欣。然后外网的 Facebook 跟那个 Instagram 就是雅雅 China 跟诗雅欣。所以谢谢你们来看我这一期的视频。我会努力拍好所有的视频给你们的，最关键是你们也知道我最近遇见的一些事情，然后谢谢你们给我发了那么多的留言。我那天晚上发完那个东西之后，第二天醒来看到那么多的留言，我感觉到心里面特别的温暖，正能量满满的。我有时候觉得我没有必要去在乎那些贱人，就我有身边我有爱我的人跟我爱的人陪着我就够了，其他东西都是浮云， Don't care。 好了，谢谢你们，然后爱你们，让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救命。